从1945年的1月份开始，希特之所以密集地下达了那么多格杀勿论的疯狂指令，无论是对敌还是对己，是因为到了这个时候，希特几乎每时每刻接到的战报都在清楚明确地告诉他，他的那支曾经不可一世，在欧洲大陆横扫一切的帝国陆军已经穷途末路了。蒙哥马利率领的英国加拿大联军在3月的最后一个星期越过了夏莱茵河，直逼布莱梅跟汉堡。美国的第1以及第9军团分别从南北两侧合围了鲁尔，并且于4月1日在鲁尔东面的利普施塔特会师。驻守在鲁尔的纳粹德国 B 集团军在坚守了18天之后，由他们的司令奥托·莫德尔元帅在最后一刻做了一个最正确也最善良的决定，他拒绝执行希特勒抵抗到底的命令，在最后一刻下令解散了部队。他这一命令直接导致了德军32万5千人被俘，但是这些人得以活了下来。而莫德尔元帅本人，他向来就被视作希特勒最亲信的心腹，但是在这一刻，他对他的士兵们哽咽地说，他对第三帝国失望透顶，他已经心力交瘁了，需要休息。他说着走下了指挥车，最后丢下了一句话，帝国的元帅是不应该做俘虏的，于是慢慢地走向了森林，开枪自尽。而从4月1日开始，西线的盟军就已经不再需要花费更多的时间去考虑鲁尔的纳粹守军了，因为这个时候鲁尔已经被合围了。这就造成西线的德国本土被硬生生地扯开了一个300多公里的大缺口，通往柏林的大门已经被打开。美国的第1以及第9军团的先头部队径直向东推进，到了4月12日，他们距离柏林已经只剩下不到100公里了。但在这个时候，盟军的最高总司令艾森豪威尔却变得突然谨慎了起来。尽管英国首相丘吉尔以及英国的军事首脑们都在不停地抨击他，为什么不抢在苏联人前面打进柏林？因为这对西线的盟军来说，简直就是轻而易举的事情。但艾森豪威尔这个时候在考虑，要跟苏联人会合之后，一起挥师南下去进攻巴伐利亚。因为盟军最高统帅部的情报机构提醒艾森豪威尔，纳粹在德奥边境依托阿尔卑斯山修建了非常坚固的堡垒，而且希特勒本人将会在贝希特斯加登的鹰巢当中指挥德军防守，而且这些冰天雪地里的山崖几乎是不可能攻破的。而事实情况是，这个所谓的不可攻破的堡垒，只不过是纳粹的宣传部长保罗·戈培尔最后一次勾画出的欺骗宣传，但不可否认，它确实是起到了一些作用。对于这个欺骗宣传，盟军的最高统帅部本着宁可信其有不可信其无的态度认真对待，因为他们担心，如果要去攻打依托山体而建造的堡垒，一来会造成盟军的巨大损失，二来会让战争无限期的拖延。虽说这是一个欺骗宣传，但盟军的情报也的确不是空穴来风。起初的时候，希特勒确实有考虑过要退守到德奥边境的山区进行最后的抵抗，因为首先那一带是他出生的地方，另外希特勒本人也确实非常喜欢贝希特斯加登的山间别墅，他几次重大的胜利都是在那里获得的，比如吞并奥地利、吞并苏台德，那里可以几乎说是他自己的家。希特勒的原计划是在4月20日，他56岁生日的当天离开柏林，动身前往上萨尔斯堡，在山间的堡垒当中指挥第三帝国的最后决战。纳粹德国政府的各部门大多都已经南迁。4月10日之前，希特勒把他绝大部分的侍从也都送去了贝希特斯加登，先行收拾他的山间别墅，静候他的到来。只不过希特勒没能预料到的是，东西两线的苏军以及盟军进展如此迅速。不过这也怨不得别人，战事紧急，都已经火烧眉毛了，最高统帅部搬迁还非要搞一点仪式感，要选择在生日的当天，这简直就跟开玩笑一样。希特勒不愧是搞艺术的，虽然是艺术的落网生。由于种种原因吧，最主要的还是希特勒本人的犹豫不决，导致他最终没能去成，而且接下来即便他想去也去不了了。4月13日，盟军夺回了维也纳。4月16日，美军已经进抵了纽伦堡。朱可夫率领的苏军也在4月21日抵达了柏林郊区，而到了4月25日，盟军苏军在柏林以南120公里的托尔高会师，德国南北被从中间切分开来。希特勒此时被孤立在了柏林。自从阿登战役失败后，希特勒就一直待在柏林的总理府里，尽管总理府已经被盟军轰炸成了一片瓦砾，但他就在总理府地下15米的地堡当中指挥他正在崩溃的军队，末日对他来说已经触手可及了。当一切都已经失去控制的时候，人们往往都会觉得自己可以得到奇迹的青睐。1945年4月初的时候，
盖世太保头子海因里希·希姆莱不知道从哪里给希特勒弄来了2张占卜凶吉的星象图，一张是1919年11月9日魏玛共和国成立的时候占卜的星象图，而另一张是1933年1月30日希特勒宣誓就职德国总理的时候占卜的星象图。纳粹宣传部长保罗·戈培尔在一通潜心的研究之后，得出了一个惊人的预言结论。他说，2张星象图都预示了战争会在1939年爆发，1941年之前的大胜以及之后的节节败退，还有1944年底到1945年，特别是1945年4月份的前半个月，他们会遭受非常严重的打击，随即会出现一个奇迹，然后他们就会获得一些暂时的胜利，然后就僵持，一直到8月份才会迎来彻底的和平。再往后的2-3年，处境会非常的艰难，但从1948年开始，德国就会重新崛起。就在戈培尔解读出预言之后的1个星期左右，4月12日午夜，戈培尔的秘书告诉他一个紧急情况。听到这个消息，戈培尔瞬间欣喜若狂，他让秘书给他拿来最好的香槟，并且要接通元首的电话。希特勒当时正在戈培尔的马路对面总理府的地堡里躲避盟军的轰炸。他接通电话，听到电话里传来戈培尔颤抖而且激动的声音：“尊敬的元首，我向您表示祝贺，预言里的奇迹发生了，罗斯福死了。根据星象图里的预言，4月中旬会有奇迹发生，而下半个月就是转折点。”根据戈培尔解读出来的预言，好像的确是有点道理的，但问题是他猜中了开头，甚至猜中了结局，但是没有搞明白对象。后来发生的事实证明，这则预言更像是德国的预言，而不是他们纳粹分子的。罗斯福也不是预言里的奇迹，而预言里的奇迹相反恰恰就是他们自己。盟军并没有因为罗斯福总统的病逝而停止推翻纳粹的战争，相反，德国因为几天之后纳粹的灭亡而重获新生。4月20日，希特勒生日，他原本是计划要在这一天南迁到贝希特斯加登，但现在被困在地堡里。这一天平静地度过了，虽然也有人为他祝贺，空军元帅戈林、宣传部长戈培尔、盖世太保头子希姆莱、外交部长里宾特洛夫，也有几个军事将领邓尼茨、约德尔、凯特尔以及最后一任总参谋长克雷布斯。在给希特勒庆祝完生日的例行军事会议上，他们都敦促希特勒应该立马就到南方去，因为不出意外，1-2天之后，苏联人就会切断所有通往南方的道路。但到了这个时候，希特勒依旧犹豫不决，因为他显然是不愿意相信这个可怕的现实，他的帝国首都马上就要被可恶的苏联人给占领了。而在2-3年前，希特勒曾不止一次的公开宣布过，这些可恶的苏联人已经被彻底打败了。军事会议结束后，希特勒同意建立2个分开的司令部，一南一北。当天夜里，大批的纳粹人员匆忙地离开了柏林。希特勒最信任的2个老部下戈林跟希姆莱也走了，戈林去了南方，希姆莱去了北边。他俩离开的时候，其实心里都非常的笃定，希特勒死期将近。而无一例外的，他俩都觉得自己才是希特勒的继承人。4月23日，戈林给希特勒发了一封电报，小心翼翼地询问希特勒是否愿意让他来接管帝国的一切领导权。希特勒收到电报以后大发雷霆，他发电报回复戈林，说他犯了叛国罪，然后就命令贝希特斯加登的党卫队直接逮捕了他。希姆莱就要聪明得多，因为他手握盖世太保以及党卫队，所以他并没有询问希特勒要求继承权利，因为他可以直接行使他原本就已经掌握的权利。甚至希姆莱都已经开始考虑要跟艾森豪威尔商量谈判投降的事情了。1天之后，希特勒又找来了2个死忠，因为到了这个时候，能招之即来的一定都是死忠。一个是空军的飞行员汉娜赖奇，另一个是空军的上将里特冯格莱姆，并且任命格莱姆为新的空军司令，因为前一个空军司令刚在1天之前被希特勒判了叛国罪。但当4月28日，希特勒得知希姆莱打算跟艾森豪威尔谈判投降的消息之后，他比收到戈林的电报还要狂怒，因为他从头到尾都没有怀疑过希姆莱的忠诚。但这个时候，戈林好歹还询问一下是否可以，希姆莱则一点招呼都不打，直接行使权力。希特勒对身边的汉娜说，他遇到的所有叛国者，没有人能比希姆莱更彻底。希特勒也的确是天真，因为希姆莱自打领导了党卫队以及盖世太保之后，一贯以来都是以狠辣阴险著称，希特勒又不是第一天认识他。不过这个时候，希特勒也已经没有办法报复希姆莱了，
因为苏联人已经切断了几乎一切可以与外界联系的通道。4月28日晚上，苏联人已经打到了距离总理府只有一条街的波茨坦广场，随时都有可能进攻总理府。到了这个时候，希特勒知道什么都已经灰飞烟灭了。随后自诩娶了德国的希特勒跟相互爱慕了16年的艾娃·布劳恩结婚。此时此刻，唯一还留在希特勒身边的老伙计，纳粹高层就是宣传部长保罗·戈培尔。戈培尔给他们当了证婚人，在简短的结婚仪式过后，希特勒找来一个秘书，口述了他的遗嘱。第一，他是主动的选择了死亡，而不是被迫投降，并且要求火葬。第二，否认了他们是好战分子，并且感谢了忠诚的德国人民。第三，希姆莱跟戈林是帝国的叛徒。最后，他任命海军元帅卡尔·邓尼茨为继任总统。当然，他也不忘了号召德国人民不忘斗争，要继续战斗下去。4月30日中午，苏联人已经在总理府门口了。希特勒在听取完最后一次情况汇报之后，他知道实现他决心的时候已经到了。午饭过后，希特勒跟在场的戈培尔等人一一告别，随后他走进自己的房间。过了一小会儿，听到了一声枪响。1945年4月30日，星期一下午3点半，56岁生日后的第10天，担任德国总理、建立第三帝国12年零3个月整的希特勒自杀身亡。戈培尔告诉邓尼茨，希特勒任命他为继承人。因为戈培尔只字未提希特勒已经自尽，所以邓尼茨在接到电报之后的第一反应是吓了一跳，赶紧回电表示忠诚，并且强调他会将抵抗进行到底。戈培尔也哭笑不得，于是5月1日他又重新给邓尼茨发了一封电报，这也是总理府地保发出的最后一封电报，告诉邓尼茨4月30日下午元首已经去世，并且在4月29日的遗嘱当中任命他为总统。第三帝国比创造他的希特勒多存在了7天。当邓尼茨接到了希特勒的遗嘱之后，他就不再是前一天跟希特勒保证要抵抗到底的海军元帅了，因为他很清楚纳粹德国的抵抗已经到头了。于是在1945年5月7日凌晨2点41分，纳粹德国无条件签字投降。1945年5月8日，整个欧洲的炮火在响彻了5年8个月7天之后彻底停止了。希特勒死后7天，纳粹德国这个存在了12年3个月08天的千秋帝国也正式寿终正寝了。